主人，不好了！把手机里的毒点交出来，饶你不死！做梦！我柳家祖传毒术，绝不可能给你。有种的，过来拿。莲儿，莲儿，你醒醒啊！你是？我不是死了吗？这里是什么地方啊？燕儿，你怎么连小娘都不认识了？我苦命的燕儿啊！我大小姐，求你饶了燕儿吧！传说那太子殿下青面獠牙，嗜杀成性，前面嫁入东宫的四位太子妃都活不过新婚夜，你真是逼燕儿去送死啊！一个贱蹄子生的小贱人，能替我嫁给太子做一夜太子妃，已经是几辈子修来的福分。你们可别不知好歹。东宫替嫁，我这是穿越了。他就是人主的嫡姐。爷。嫉妒原主趁着父亲外出想出了替嫁的主意，你若现在答应就还能多活一晚，以太子妃的尊荣下葬。你若是不答应，我现在就打死你娘俩，丢去乱葬岗。呵，退。好，很好，我倒要看看是你的嘴硬还是棍子硬。来人，给我打。啊！不要！太大了，我替妍儿去死，求大小姐饶我女儿一命。小娘，你走开！不，太太不答应，今天就要死在这里，我得先活下去。别打了，我嫁。还好毒点跟我一起穿过来了，有他在，我可就什么都不怕了。这个香味怎么感觉太子殿下这么急吗？脸都不看的。殿下，你中毒了。毒点，抢下麻醉针。竟敢谋害太子，我……没事，殿下无碍。别碰那个针！太子洞房，第一个死的差点是我，你这针上到底涂了什么？如此霸道，竟然一针就止住太子的癫狂。
你这是香炉里的东西，就是诱发太子殿下蛊毒发作的关键因素之一。去查。是。好了，可以拔针了，太子殿下暂时没事了。 你没死啊，药王谷烧灼好手段啊，能从姑的手里边救下一条人命。是太子妃救了我一命。姑竟然不知道太子妃懂医术呢？臣妾不善医术，只懂毒术。毕竟臣妾的母亲出自南疆，总会有一些保命之术传给臣妾。将军府主母那可是名门贵女，跟南疆那种地方有什么关系？臣妾不是柳南生。 你不是柳南生，那你是谁？我是将军府庶女柳慕言，嫡姐怕活不过新婚夜，便用我小娘逼迫我替她嫁入太子府。我不想死，我活着，我小娘才能活着。求殿下救救我和我小娘，我能为殿下解毒。你这么容易就说出实情，你就不怕我弹劾将军府抗旨欺君？ 让你柳家满门抄斩吗？殿下不会，因为只有臣妾能压制殿下体内的蛊毒。你想要多做什么？三日后，请殿下陪臣妾回门，护我母女周全。你个没经国的懒货，大小姐献给皇后娘娘的亲书，你抄好了吗？就敢在这里耍心思躲懒？ 我忘恶慈悲，莫用我而贫恩，看我不打死你！你怎么在这儿？你是人是鬼？本宫若是恶鬼，必当第一个伸脖活剐了你。原来你没死，还真是祸害一千里。该不会是丑的出奇，新婚夜太子殿下登门与你圆房吧？ 还本宫，别以为自己踩了狗屎运，在东宫活过了三天，就是尊贵的太子妃了。你也不撒泡尿照照你自己，就你一个卑贱的庶女，你也配？二小姐，请谨言慎行。本宫如今是将军府嫡女，你一个卑贱的庶女，竟敢对嫡姐不敬，侮辱太子妃，该当何罪？你不过就是挂了个太子妃的虚名，还真以为自己飞上枝头变凤？ 先不说他楚雨泽这位太子做不做得长久，就单凭你这张脸，你这辈子都得不到他的宠爱。你秦小娘还在我手上，我劝你认清楚自己的身份，别不识好歹。大胆贱婢，就凭你也敢碰本宫？贱人，你还敢还手？既然你咄咄逼人，那可就别怪我了。贱人，你居然敢拿针扎本小姐！ 小姐，你的手。贱人，你对本小姐做什么？为何本小姐会疼痛难忍？娘，跟我回东宫吧。贱人，扎了本小姐还想跑？门都没有！来人，把他们给本小姐拿下。柳南生，本宫今日回门可是过了明路的。若太子见不到本宫，你可知会有何后果？不过是顶了个太子妃的名头，还真以为自己是高高在上的贵人。 就你这张罗刹鬼，阎王见了都发愁，更何况他见惯了美人的太子，怕是他现在巴不得你死在回门的路上。你想干什么？你活一日，替嫁之事终究是隐患，只有你死了，这事儿才能永远被埋下。给我打！谋害太子妃，你们就不怕太子殿下问责吗？太子殿下若是真的在乎他，又怎会让他独自回门？你少拿太子殿下来唬我！给我打！娘。 你胆子不小，不敬太子妃以下犯上，姑怎么不知道将军府都这么管教下人？太子殿下，还有你到底是谁？敢在姑面前这么大声喧哗？小女是将军府庶女柳慕言。看来将军府的规矩都让太子妃学去了，没人教你是吧？行，愉悦。是。 殿下。
去啊！传说太子冷血无情，他为何会为那个卑贱的丑东西撑腰？难不成他就好这口？看我做甚？太子殿下教你规矩，还不跪谢隆恩？殿下，臣女不懂规矩，是小娘自幼没有教好。殿下若是要教规矩，不如叫小娘一起来好好学学。这小狐狸又在憋什么话呀？庶妹不懂规矩，也是我这个嫡姐平日过于骄纵。既然妹妹今日有心上进，那我便好好教上一教。啊、这一巴掌打你不知尊卑，以下犯上、啊；这一巴掌打你冷血无情，不敬小娘。住手！啊！哎呀，母亲！好你个狼心狗肺的小贱人，你倒打我！女儿正奉太子之命教庶妹规矩呢，您不然跑进来，您看这不是？你休要打着太子殿下的名号胡作非为，还要教授规矩，我看你就是想借机克扣庶妹。你这般德行无状，恐怕日后要闯出大祸。为母今日就好好教教你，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哎呀，殿下，你不可这般纵容这屋里的小丫头，否则日后会闯出大祸的。姑就喜欢她的个性，她进入了东宫，姑自然要保她。就算天塌下来，也有姑顶着。我的天哪，她好会呀，我好爱呀。太子妃能得太子殿下如此青睐，真是他前世修来的福气。太子殿下和太子妃回门，怎么也不提前通报，我好早早做些准备。现在这般，属实不合理智。那倒不必，我此番回来，我只为接小娘入东宫，倒也无需那么大阵仗。不行，她一个贱妾，如何能入东宫？放肆！称自己小娘为贱妾，刚刚教你的规矩都到狗肚子里去了吗？殿下，将军边关告捷，不出三日便可回京，到时回来若是见不到他心爱的洛小娘，恐怕……无碍，柳大将军有什么想法让他来找姑。哎呦，女儿，你这是怎么了？娘，都是柳慕言那个贱人害的。如今柳慕言得太子殿下庇佑，对将军府始终是个威胁，你对他如此，他日后定会加倍报复的。难道我要平白无故咽下这口窝囊气吗？放心，娘定会帮你出这口恶气。娘，我受不了了，你快把药给我。乖女儿，你再忍一忍啊，你爹马上就回来了。大娘子，女儿怎么样了？将军，你可算回来了，你可一定要为南生做主啊。柳慕言那个小贱蹄子不仅顶替了南生的太子妃之位，还给南生下了毒，你快看看，这南生都被折磨得不成人样了。南生，爹，爹，你别碰我，女儿养死了，爹，你要给女儿做主啊。这个孽障，我马上去东宫把他领回来给南生赔罪。父亲，老子怎么生下来你这么个逆女？老子把脑袋挂在裤腰带上，从边疆打下来的家族荣耀全要毁在你的手上。父亲，这是何意？都是你干出来的混账事，你还有脸问？当今圣上为你嫡姐和太子赐婚，你却设计你嫡姐，冒充她的身份嫁入东宫。这可是欺君之罪，若是太子知道，这可是抄家灭门的死罪啊。嫡姐和你说是我抢的她的婚事，父亲你莫要听她胡说，事实是……住口！你还敢贪咬你嫡姐？难道你嫡姐被你害得还不够惨吗？你给她下的药已经害得她只有半条命了，她现在痛痒难耐，浑身都是抓痕，再这样下去恐怕就要破相了。不可能！还敢狡辩？你嫡母说的没错，你果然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啊！你现在马上带着解药跟我回将军府，向你嫡姐磕头赔罪，求得她的原谅，否则，将军要对姑的太子妃做什么？太子殿下，微臣有一些私事，需要太子妃跟臣回一趟将军府。可以允，只是我刚才听闻将军说什么嫡姐啊赔罪什么，
姑的太子妃不是将军府的唯一嫡女吗？自然是。你当着姑的面还敢画花连篇，刘武，你知罪吗？太子殿下，不知微臣损犯何罪？太子妃，你说吧。父亲，太子殿下全都知道了。嫡姐听闻太子殿下连娶了四任太子妃，都没活过新婚夜，害怕自己也难逃一死，便毁了我的容貌。 让我们交换身份，还有小娘的性命逼迫我嫁给太子殿下。怎么会这样？你的脸，我容貌被毁事小，但嫡姐诓骗皇族、抗旨不尊，更是犯下了灭九族的塌天大祸。好在太子殿下仁善，暂时不予追究，否则要是皇上追究起来，恐怕我们将军府上下都要被嫡母和嫡姐牵连了。这个逆女，闯下如此大祸，竟然还敢诓骗于我！可怜将军磊落半生啊。 可别因为几个阿扎富人弄的晚节不保，最后成了将军府的罪人。求太子殿下放将军府一条生路，只要殿下宽容，老臣甘愿此生追随太子殿下，安全马后，为殿下扫除一切障碍。我可以看在太子妃的面子上既往不咎，但是得看将军拿出多少诚意了。殿下的意思是，现在感觉怎么样了？已经不痒了，也不知道爹爹那边进展的怎么样。 最好是能把柳慕言那个贱人扒皮抽筋，才能解我心头之恨。父亲，怎么样了？殿下，将军在这是做什么？将军府主母徐氏德行有愧，即日起禁足祠堂，没有我的命令，不得离开半步。柳家母女抗旨欺君这件事情，姑今天替你瞒了下来。但是他日要是东窗事发，闹到父皇面前，姑也瞒不住，还是断干净的好吧。 来人，取侄米来！本将军要休妻。父亲，你就饶了母亲吧，她可是你明媒正娶抬回来的正妾，她也是为了将军府的未来。况且你也要顾虑我外祖英国公府啊，父亲。<笑>既然你是本将军抬回来的将军府主母，那你就永远在将军府做你的将军府主母吧。从此。 将军府跟我刘武再无半点关系，你们两个就在将军府做你的夫人、小姐吧。刘慕言，你给我等着，我不会放过你。给我找最好的杀手，我要让这个人彻底消失。 殿下，我去前面夜市，不是，前面街道买些东西。好呀，姑陪你去。不要，我自己去就可以。为什么？芈月，你们这儿那个，殿下，我陪娘娘去吧。行，去吧。 娘娘，怎么了？抢劫了！抢劫了！给我！主人，不好了！你小声点。你们是什么人？要你命的人，上！等等，这地方人多势众，走为上策。我与阁下往日无冤，近日无仇，为何杀我？ 有人出高价买你的命，我们也是，不过是拿钱办事而已。哼，中计了，不好！啊！啊！ 没事吧？没事，殿下你怎么来了？殿下，你独自一人前来，万一有危险，小心！殿下，大胆！这人是谁？怎么如此眼熟？你是何人？谁给你的胆子，敢行刺太子妃？这不是我们罪孽昨黑名单上的那位杀神太子吗？怎么还跟太子妃扯上关系了？ 怎么回事？这般棘手的任务，怎么才1000两赏银？今日真是晦气，这可不是这个价码。等来日我谈好了价码，我再来找你们。殿下。
你怎么了？别靠近我！我受了伤，失声骨毒发作了，我控制不住了。你让我看看，说不定我有办法。朱雨泽，你清醒一点。 楚雨泽，你撑住，我只是带你回去。娘娘，慕容少主来了。慕容少主，殿下就交给你了。 云月去查那些杀手的来路，已经查到了，是醉夜阁的人。好，等我换身衣服，我们去醉夜阁。是，娘娘。两位来我醉夜阁有何贵干？ 我这张脸，掌柜的可还眼熟？阁下是来讨债的。冤有头，债有主，醉夜阁拿钱办事，我不会怪你的。10000两，你告诉我雇主是谁？醉夜阁有醉夜阁的规矩，恕小女不能从问。如果我非要知道。 规矩就是规矩，我们不能说雇主是谁。不过，我们是生意人，姑娘如果愿意出20倍的价格，我们愿意替姑娘解决这个麻烦。意思就是你们不想说了。往日得罪我醉夜阁的家伙，如今坟头草已长了3尺高了。 精明如掌柜，原来也会被人当枪使。不过是一个出身卑贱、陷害嫡姐、攀附富贵姐夫的下作，妾生女罢。别以为带了个武功不错的丫头，就来我醉夜阁撒野。你这么说，我便知道幕后之人是谁了。只是不知道，你这雇主有没有告诉你他真实的身份是什么？你醉夜阁恐怕至今都不知道自己到底招惹了什么人吧。 管你是谁，敢来我醉夜阁闹事，今日定要你有来无回。娘娘，这些人不好对付，要不要叫外面的人进来？不必，你帮我拖住三息便可。是，我当你是带了个什么绝世高手，才敢来我醉夜阁踢馆。不过是一个只能撑住三息时间的废物罢了。三息时间够做什么？留遗嘱吗？ 三息时间是我放倒你们的时间，而不是云月放倒你们的时间。我劝姑娘还是把姿态放低一些，要不然得罪了云月，小心她把你们揍成猪头哦。嗯，这张脸，云月，淡定。是。 人家都不拿刀，你也别拿了，快点！娘娘，这打理完。好了，打吧。是。好。 毒点，给他们来点曼陀罗喷雾尝尝。是。 三、二。 一。
你做了什么？此多甚妙，我要找的人就是他。你干什么？我们是不是在哪见过？不曾。放开。跟我见你次是故人。没错，就是你。没错，就是你。你是我妹妹。什么？大胆狂徒，竟敢在大庭广众之下亵渎娘娘！云云，阁主，这两个小贱人大闹我醉夜阁，还给兄弟们放毒，你快杀了他们！好妹妹，今日来醉夜阁，所为何事？少套近乎，谁是你妹妹？今日你醉夜阁有人买凶杀我，你不该给我个解释吗？阁主明鉴，来买命的女子只说杀的是一个卑贱的妾生女。谁接的我？是苍鹭。把她带回来。娘娘，此人行事乖张，命很毒辣，你一定要小心。好妹妹，这个狗东西送给你出出气，要杀要剐，任你处置。把刀给我。我不杀你，但我要你帮我做一件事情。何事？女儿，怎么了？女儿，女儿，这怎么回事啊？柳慕言，一定是柳慕言，他现在有太子撑腰，闯入将军府，做这些下作的事情，简直是轻而易举。他要是想杀了我的母女，不也是轻而易举？不行，不能坐以待毙，你必须要有自己的论断。你快进宫去找舅舅，让他带我去三日后的宫宴。只要能让我见到四皇子，一定能让他娶我。好，我不光看到了，还听到了。那个声音真是羞死了！四皇子到动情处还喊他言儿。好你个柳慕言，楚玉辰，柳慕言。给我出来！嘿，殿下，你不在宫宴看舞，一个人在这里干什么呀？殿下，你们两个一直在一起的？是啊，殿下。啊，那边是谁呀？哎，四皇子，你抓得我好痛，轻点儿。好你个柳南生！居然用我的名义去跟别人苟且，坏我名声！我不要冲动，我来解决，请皇后娘娘。是，你抓得我好痛，你轻一点儿。哎哎，燕儿，燕儿，燕儿，我来找你了，燕儿，燕儿，燕儿，妍儿，打得怎么了？哦，师傅，混账！母后，你不是柳慕言，你是柳慕言？你怎能如此胆大包天，竟敢勾引四皇子？你可知混乱宫闱是死罪？如今我就是想救，也护不了你了。母后，儿媳无言，未书面求情，只求母后。看在儿媳的面上，让她死得痛快些。姨母，我奴婢定雅轩，你疯了？你一个出身卑贱的庶女，怎敢与皇后娘娘妄议亲戚？娘娘是我柳南生的姨母，是英国公府的嫡长女，
与你那出身不祥的小娘可没有半点关系。够了，此事事关将军府与皇室颜面，不可声张。依本宫看，柳慕言与四皇子两情相悦，不如就此结亲，太子妃意下如何？母后说的是，庶妹出身卑贱，无才无德，言行举止狐媚轻佻，能给四皇子做侍妾已是抬举，儿媳替妹妹谢过娘娘。读点解释。你胡说八道什么？我知道妹妹觉得自己婚前失贞，行为浪荡，上不得台面，也配不上四皇子的贵妾之位。可你毕竟曾是将军府的女儿，若让你做个通房，咱们将军府实在是没脸呐。姑的这个小太子妃还真是扮猪吃老虎的一把好手。你可知你打的是皇后娘娘和英国公府的脸，娘娘你可要为臣女做主呀。太子妃，你们好歹是血脉至亲的姐妹，你就非要这般轻贱她们。母后明鉴，儿媳真不是有心轻贱妹妹，儿媳是为了母后跟英国公府着想啊。母后，妹妹今日做出如此浪荡行径，按规矩是要进猪笼的，今日这么多双眼睛看着，这事儿迟早会传出去的。如果母后非要立妹妹为妃，到那时世人难免会揣测母后您跟英国公府平日是否就这般教育族中女子的，到那时整个英国公府的女子名声尽毁，将来又有谁还敢和英国公府一亲？母后您于后宫于天下百姓又还有何威严可言呢？姨母，你可不要听他挑拨离间。姨母，你只要让我做四皇子侧妃，我一定会放了。住口！你一个小娘生的卑贱庶女，竟也妄想攀附本宫与英国公府，败坏本宫与英国公府的名声。姨母，我可是男……柳家二小姐秽乱宫闱，死罪可免，活罪难逃。来人，给本宫掌嘴二十。今日之事也该有个了结，四皇子既做了错事，就要对柳二姑娘负责，传本宫懿旨，封柳家二姑娘为四皇子侧妃，择日完婚。母后，母后，我是被算计的呀。母后不必说，太子妃你随本宫过来。燕儿，你听我解释。燕儿，燕儿，燕儿，我怎么不知道你跟太子妃是旧相识啊？行行酒，你的言儿在这儿呢，莫要追错人。皇兄，太子妃是柳南生才是，你为什么会娶了我的言儿？我为什么会和柳南生做了如此荒唐之事？都是你算计好的是吧？你也太高看你自己了，具体什么情况问问你的侧妃吧。母后，你这是作甚？太子妃说了什么话，竟然要母后亲自责罚？太子妃身为嫡姐，有管教妹妹的责任。如今她放任庶妹所处不要脸面的行当，当不当吧？儿臣酒醉，犯下大错，与太子妃无关，求母后饶过太子妃吧。这个小贱人倒真是有几分本事，不止多情的老四被她拿捏。就连冷血冷情的太子爷也对他动了心思，此女是个祸患。四皇子莫要乱说话，瞧你这话说的，不知道的人还以为跟你苟且的是我呢。殿下，你赶紧把他带出去，别让他在这搅浑水。那你怎么办？放心，我可以。走。燕儿，燕儿。太子妃当真是好手段，如此面容竟能引得两位天之骄子为你保驾护航。他作何忽然这么酸？莫不是常年不得宠，心里变态了？不行，得想个办法好好哄哄。母后有所不知，儿臣日日用此面霜敷面，只要天天用它敷脸，
任何人都可以变得容光焕发，青春永驻，魅力无边。倒是个好东西，太子妃有心了。看来我那个蠢货姐姐和侄女儿当真是小瞧了这个树，日后若是让她得了势，恐怕会后患无穷。依我看，还是尽早解决了的好。娘，皇后娘娘，皇后娘娘，你怎么了呀？快来人啊，太子妃谋害皇后娘娘，快去请皇上。柳南生，你好大的胆子，竟然用毒霜谋害皇后。父皇明鉴，儿媳的药妆出自药王谷的独家秘方，只能用来美容，并不能用来害人。哦，温太医，你说。回禀皇上，皇后娘娘倒像是沾了一品红的叶汁，此叶汁带有剧毒，容易让人皮肤红肿，痛痒难忍呐。这药妆里何曾加过一品红？还真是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可既然太医这般说了，那么我自证也会变成狡辩，倒不如将计就计。至于这药泥，没错，皇后娘娘脸上的药泥的确含有一品红。果然是你要谋害皇后！来人！父皇息怒，请听儿媳把话说完。这一品红用来敷面无事，只是绝不能入口。儿媳献药时曾千叮咛万嘱咐，此药绝不可入口。难不成是母后用药的时候不小心入口了？回禀皇上，此毒既为新鲜，下官不是太了解。既然太子妃抹了以后没有什么益处，想必皇后娘娘也是不小心才中此毒啊。如此想来，本宫貌似是不小心吃了些进去。哎呀，这药妆可是全部由毒药制作而成，可不止一品红一种毒药，其他毒药若是入口，母后恐怕活不过三日。母后快快把解药服下，再晚些恐怕落下一辈子的病根。皇后，赶紧服解药，莫要伤了身体。母后，你不肯服药，莫不是有什么别的隐情啊？哎呀，皇后，儿媳刚刚忘了说，这解药也有剧毒，若是不能以药妆以毒攻毒，恐怕会肠穿肚烂哦。大胆太子妃，你敢谋害本宫？母后作何烦怒？儿媳是在救您啊，难不成母后没有中毒？皇后，你到底中没中太子妃的毒？臣妾。没想到这小羔羊竟然能把老狐狸逼到如此地步。父皇，是儿媳记错了，这解药无毒，药妆也无毒。母后的面部红肿许是温太医误诊，面部红肿的因素有很多，中毒也只是其中一种可能。既然是温太医误诊，杖责一百，以儆效尤。皇上饶命，皇上饶命，皇上饶命，皇上饶命啊！剩下的事儿就你们自己处理吧。皇后，你的身体还没有爽利，没有康复之前就不要出慈宁宫了。今日之事是本宫误信了庸医，让太子妃你受委屈了。本宫这儿有些贡品胭脂金瓜贡茶，一会儿便让人送到你东宫去，就当是本宫对你的补偿。母后，东宫的胭脂水粉贡茶已经够多了，要不然赏赐一些新奇的东西。儿臣听闻母后之前获得了一株非常罕见的红珊瑚，还得是见过世面的会要东西，这要是我，估计只会要些金银俗物。他倒是会要，那红珊瑚价值连城，本宫也才刚到手，还没来得及赏玩呢。这金银翡翠儿媳也喜欢得紧呢。好，本宫知道了。那儿臣和太子妃就不叨扰母后，母后早些休息，儿臣先告退。吴雨泽、柳慕言，你们不让本宫好过，那就别怪本宫心狠手辣了。穆楚，娘娘有孕在身，切勿动怒，
我定会为娘娘出一口恶气。娘娘说了，坤宁宫最好的宝贝都在这里，让太子、太子妃好好享受。哇，皇后娘娘真是大手笔呀，这么贵重的东西都舍得送。这些钗子很适合你，都送给你，以后打扮的娇艳一些，像我似的，别总跟个灭绝师太一样。是。燕儿，我可以跟你聊聊吗？罢了，原主已经去了，四皇子的这份情便由我帮他断了吧。四殿下正是做事，本宫如今是你的皇嫂，还希望四殿下注意分寸，莫要让旁人说了闲话。奇怪，太子殿下那心眼小得跟针一般，怎会容忍四皇子这般与我说话？莫不是在考验我？四殿下，木已成舟，过去的事已经过去了，你我都放下吧。不，嫣儿，还有机会的，你信我。你这是作何？这是皇宫，莫要胡来，快放开。国主，殿下，怎么回事？难道殿下体内的蛊毒提前发作了？前两次诱发的前提是香河受伤，这一次又是因为什么？不好了，太子要杀四皇子了！雨月，别让他嚷嚷！不好了！不好，蛊毒变强了，之前的麻醉剂量对楚雨泽不起作用了。嫣儿，别过来，危险！既然麻醉针不管用了，那就只能下猛药了。你放开嫣儿！殿下，嫣儿，你还好吧？太子他嗜杀成性，他不值得你为他费心。太子不值得，四皇子你就值得了。我最起码是真心的呀。你若真心待我，便不会认错误，更不会与你以为的我在那种地方行阿杂之事。这都怪那个贱人柳南生，他趁我喝醉了，他引诱我。你要相信我。柳慕言这个低贱的丑东西，到底凭什么让两位最尊贵的皇子为他如此之苦？贱人！这一切明明都该是我的，我现在就要找父母拨乱反正，夺回这一切。太子妃娘，陛下有请。有劳公公带路。皇上明鉴，就是这个卑贱的庶女，在陛下为我与太子殿下赐婚之前，就与殿下勾搭在了一起，他们在大婚当日将我打晕，让他上了花轿，害得我堂堂将军嫡女不得不以庶女的身份苟活着。我猜到他为了嫁给四皇子做正妃会狗急跳墙，倒是没想到他会连太子一起攀友上。蠢货，他是想拖累将军府和英国公府上下陪他一起死吗？太子妃，你怎么说？罪犯欺君，还不老实交代？你们当真是傻子吗？父皇息怒，此时陛下，臣女此次所言千真万确，这个贱人变无可变，还有他那个出身不详的小娘都已经被他接近东宫养起来了，陛下一查便可知。陛下快把这个欺君罔上的贱人拖出去乱棍打死吧。够了，来人，柳家姐妹抗旨欺君，马上押入天牢，听候发落。皇上，臣女也是受害者啊，皇上怎么能把我打入天牢呢？一起给我拖下去。皇上饶命啊，皇上。太子，你在做什么？你这是藐视君父，你要造反吗？来人，将太子一并拿下。父王息怒。
儿臣只是不知道太子妃犯了何罪，父皇竟然要将他打入天牢。他是将军府庶女柳慕言，冒充嫡女，嫁入东宫。太子可知此事啊？他确实是柳慕言不假，但是柳大将军已经将他的亲生母亲抬为了正妻，他现在是名正言顺的嫡女，何来冒充一说呀？你胡说，我才是将军府嫡女。是，你是将军府嫡女，但你不是柳大将军嫡女。 皇上赐婚赐的可是柳大将军嫡女为太子妃，与你将军府嫡女有何干系啊？你这是在诡辩！说清楚，到底怎么回事？回禀父皇，先前臣女的父亲柳大将军已经与柳许氏和离，将军府留给了柳许氏母女，他们仍旧享有将军府嫡母与嫡女的荣耀，但与我的父亲柳大将军再无干系。混账！ 既然你跟柳将军再无干系，为什么要深夜来朕这告御状？莫非是惦记太子妃的尊荣？臣女，父皇明鉴，一个时辰前，姐姐曾被皇后等人撞见，在御花园与四皇子苟合。事后，皇后娘娘为了英国公府的名声，将姐姐以儿媳的名义赐婚给了四皇子做侧妃，想来是姐姐对皇后娘娘的懿旨不满，所以才……混账！ 皇后处置已经是徇私包庇，要是让朕处置，定会当场把你和四皇子乱棍打死。你竟然还在朕面前搬弄是非，难不成你觉得朕是偏听偏心的昏君吗？皇上饶命！你和四皇子做的肮脏事儿，皇后已经处置过了，朕就给皇后一个面子，免你一死。但是死罪可免，活罪难逃。来人！ 掌嘴五十，让他以后不要搬弄是非，谨言慎行。诺，得罪你二。皇上饶命啊！皇上，请皇上刚才姨母和外祖父的骗子上，就饶了我这一次吧。姐姐，快些住口！你莫要攀扯皇后跟英国公，你这样难免会让不知情的人误以为是皇后跟英国公将你教养成了这般胆大妄为的浪荡性子。皇后是一国之母，英国公是国之重臣，他们哪个不是端庄持重？怎么能教出你这么个轻佻下贱的货色？掌嘴一摆，看他以后还敢随意攀折。诺，不要，架起来。 父皇这般处置你可解气？你要不满意，我你再除掉他。这个蠢货迟早能把自己作死了，又何须脏了殿下的手？98，99，100。父皇，那儿臣先行告退。走吧。 柳慕言，你这个贱人，我要杀了你！柳慕言，你这个贱人，我要杀了你！有护驾，有刺客！本想放你一马的，但你既然又来招惹我，那就别怪我不留情面了，女儿。 快来看看，这是玉姬阁新出的止痛药膏，娘特意买来的。你快试试，能不能活活你脸上的痛？娘，别碰，我脸疼。哎呦，乖女儿，忍一忍都会过去的。忍？我堂堂将军府嫡女，我姨母是当朝皇后，我外祖是三朝元老，我凭什么要忍？啊，行，你个闭嘴吧！你别再听你姨母和外祖了，这要是让人听见，又得生是非来。楚雨泽。 柳慕言，你能不让我好过？你们也休假好过。等那位煞星回来，我看你们还能得意多久。小心，娘娘！大胆刁民，你玩什么球？ 娘娘，没事了，谢谢姐姐。没事，别担心。大胆刁民，竟敢拿本郡主的路，你们是不想活了吗？不过是个小小郡主，竟敢在当街纵马行凶，真是好大的胆子！瞎了你的狗眼！本郡主生母是当朝长公主，当今圣上一母同胞的亲姐姐。
本郡主封号云安也是圣上亲封，除了宫里的几位，还没人敢智慧本郡主。放肆！你可知你面前的人是谁？一个见不得人的丑八怪，上不得台面的乡野村妇罢了，也配让本郡主记得他是谁？毒点，贱妇，你竟敢暗刺本郡主！笑什么？都笑什么？等本郡主见了太子哥哥，一定让太子哥哥砍你们的头！太子哥哥，能把太子殿下罩着这么亲密的人，我还是第一次见。他跟太子殿下很熟？娘娘，奴婢十年前才跟随太子哥哥，从未听殿下提起过云安郡主的名字，兴许是年幼时的情分。完了，我该不会遇上了什么狗血剧情，不小心冒犯了太子心里的白月光，然后被略施虐心吧？幸好刚才没有让云月自保家门，还有挽救机会。我有种不祥的预感，趁他还站不起来，我们快跑！干嘛？都还！可恶！两个贱人，等本郡主抓到你们，一定将你们大卸八块，以下心痛之恨！啊，轻点，娘娘，你也是别喊了，还是留点力气，好好想一想。一会儿云安郡主过来找王爷告状，您要怎么应对吧？这个倒是不怕，云安郡主又不知道咱们是谁，只要你不说，我不说，咱们就躲在院子里不出去。就算太子想替他出气，也不知道该找谁去。哎呦，哎，太子哥哥，你可要为安儿做主啊！哎。安儿刚进城就被人欺负了呀！啊，他怎么在这儿？云安郡主，这里之前的确是殿下的住处，但是现在娘娘住进来了，太子殿下便搬出去住了。娘娘，他兴许是来找太子殿下的。完了完了，一个女子随意进出男子的卧房，说明他们肯定关系亲密无间。我暗算了他，太子肯定不会放过我的。贱人，你为什么在太子哥哥床上？哦，我知道了，你们是东宫的奴才，对不对？我就说嘛，到底是哪家的奴才能有这么大的胆子，敢在街上对贵人耀武扬威？原来是仗太子哥哥的势。郡主，休要胡言，我们娘娘可是……娘娘，你在叫谁娘娘？这满屋子能算上主子的可只有本郡主，还是说你口中的娘娘是躺在床上的这个丑八怪？哎呦，还真是青天白日做了一场大梦呢。醒醒，野鸡就是野鸡，就算飞上了枝头也成不了凤凰。嘿，娘娘，你们能不能活过今日还未可知呢。我们能活多久不劳郡主费心，倒是郡主刚入京，言行再不收敛些，如此狂妄，怕是将来怎么死的都不知道。你敢诅咒本郡主？来人，把他拖下去！我看谁敢！娘儿，啊！快出去！太子哥哥。太子殿下怎么了？你刚才没看到什么吧？看到什么？嗯，我一进屋就被你这样拽出来了，我能看到什么呀？没看到就好。太子哥哥，里面那个人是什么来路？为何你也要听他的？什么来路？那是你皇嫂姑的太子妃。什么？他就是柳慕言？不对啊，不是说这狐妹子是京城第一美人吗？怎么是个毁了容的丑八怪？他背上的伤是你打的？我不是有心的，是他自己跑过来的，而且他还当众虐待我。你看我的腿，我现在都没办法独自行走。算算时间，药效也该过了，他的腿现在应该好了才对啊。太子哥哥，你要为安儿做主啊，你要是不为安儿做主的话，安儿就只能告诉皇帝舅舅，让他给安儿一个公道了。你在威胁我？
皇帝舅舅一向最疼爱安儿，若是他知道太子妃当街欺辱安儿，太子还偏帮太子妃，不知皇帝舅舅会作何处置？不好，楚雨泽怎么对云安动了杀意？得想办法打消他的念头。皇上本就不喜欢楚雨泽，如果再让云安添一把火，楚雨泽以后的日子恐怕是不好过。哎呀，有蛇呀！太子哥哥，有蛇！丑八怪说谁？丑八怪在说你。你什么你？本宫近日天天用自己研发的毒霜敷面，这疤痕早就褪成一道皮了。狐妹子，我就知道你是用手段夺取太子哥哥的同情，然后再用计策让太子对你容貌惊艳，真是好心机，好手段。住口！你怎么可以在背后这么议论你皇嫂？太子哥哥，你可千万不能被这心机贱人给骗了呀！你都不知道，方才在街上他是怎么虐待安儿，让安儿当众出丑的。云安郡主，休要胡言。方才在街上究竟如何，你我心知肚明。若非你当街纵马行凶在先，也没有后面发生的那些事情。太子哥哥，是柳慕言自己跑到我鞭子下面的，是他先挑衅我的。鞭子？他背上的伤是你打的。云安郡主这腿不是好好的吗？要让皇上为你做什么主？自然是你当街欺辱本郡主的事情啊。既然云安郡主说我当街欺辱郡主，那想必云安郡主一定有人证了。那请郡主把人带上来吧，好好问上一问，我在街上究竟对郡主做了什么。云安郡主，我可是在一旁从头看到尾的，我们太子妃可是碰都没有碰您一下，倒是您的鞭子实打实的打到了我们太子妃的身上。如果这件事真的闹到了皇上面前，也不知道皇上到底会给谁做主。太子哥哥，说到底怎么回事？臣妾最近在学习做药膳，需要慕容少主帮忙，那我就退下了。您和云安郡主好好聊聊吧。哎，等我一下。太子哥哥，云安郡主受了伤，就在客房暂且休息吧。姑还有事儿，不奉陪了。太子哥哥，太子哥哥，去看看太子哥哥到底去哪。太子殿下，你怎么不帮忙啊？太子妃说这是她第一次做药膳，让我养精蓄锐，待会儿好好尝尝。第一次做药膳为什么给她吃啊？并非是特意做给我吃的，我只是试菜。太子哥哥，安儿记得你从小就喜欢吃南城绝味斋的点心，这次回来特地差人给你带的，你尝尝。绝味斋的点心乃是天下第一，每日只出两盘，有人天天守在这绝味斋门口都抢不到。云安郡主这次一下带了两盘，想必是费了不少心思。只要太子哥哥喜欢，一切都是值得的。太子哥哥，你尝尝。慕容少主，赶快尝尝。吃饭之前喝药不太好吧？我先吃点东西垫垫。姑来喝。殿下不可。他能喝，为什么我不能啊？这是臣妾第一次做，万一用料有些偏差。万一毒药放多了，你可就嗝屁了，这我能说吗？放手。有我跟慕容光两个人在，就算他稍微喝了点中毒，
应该也没啥吧？那万一殿下喝了有什么不良反应？姑不怪你。诺。云苑。是。哎，这，殿下不去哄哄？随他去，不管他。殿下感觉如何？感觉尚可，就是后劲有点大，上头。哎，殿下，不是吧？太子妃，这要命的东西你原本打算给我喝的。哎，你不要在意这些小事儿了。小事儿？要命的事是小事儿吗？太子妃，你那汤里到底放了什么可怕的东西啊？也不是什么特别要命的东西啦，无非就是独木剑、马钱子、洋地黄、西域乌桃、断肠草。娘娘，我与你无仇无怨的。没有没有，只要把控好用量，以毒攻毒，不仅不会伤身体，还大补呢。还大补？我信你个鬼啊！这玩意儿，若不是太子体内有噬神镇着，恐怕早已一命呜呼了。怎么回事？跟上去看看。没事了。殿下，你现在感觉如何？好像是比以前轻松多了。看来以毒攻毒的思路是对的，楚雨泽体内的噬神被削弱了。太子哥哥，这个毒妇竟敢下毒谋害你，赶紧把他抓入天牢，凌迟处死。还愣着干什么？他下毒谋害太子，还不把他拖下去？要不要这么狠呢？殿下，这是我们夫妻之间的小情趣，你可别瞎说。这个贱人究竟给你下了什么迷魂药？他想要你的命啊！你还如此偏帮他，贱人！太子哥哥，你竟然为了这个贱人打我，不是为你好啊！姑觉得你的药不错，以后常做。诺。生姐姐，你可得帮帮我！柳慕言那个贱人，也不知给太子哥哥下了什么迷魂药。太子哥哥眼里已经对他唯命是从，他眼里已经看不见别的女子的好了。他柳慕言能给太子殿下下药，你为何不能？沈姐姐的意思是，太子哥哥，谁让你穿上这样闯租的寝宫的？太子哥哥大病初愈，安儿特地来照顾太子哥哥。太子哥哥，你让安儿好好服侍你吧。别闹，出去。太子哥哥，安儿从小就痴情于你，分别十年，从未忘记太子哥哥。求太子哥哥成全安儿一片痴情吧。用最狠的别人算计有限吗？我的母亲是皇上的亲姐姐，你若杀了我，你……太子哥哥，简直想杀了。殿下，这是怎么了？王子妃，你要不然先回去休息，剩下的交给姑。殿下快别说了，臣妾无碍。
爹爹，你看天，怎么回事啊？奴婢找到云安郡主时，她便是这副模样。南宫少主给她诊断过，说是吸入迷烟过多，伤了脑子。这还怎么问话呀？昨日云安郡主燃的香，可还有残余？还剩一些残灰。稍等我一会儿。读点，扫描香灰，分析效用。此药名为幻情，是一种极强的催情药，男子只需沾上一点便会难以自控，但对女子影响甚微。可会伤及脑神经？不会不会。读点，一会儿你给我扫描向云安郡主的大脑，看看是否有所损伤。收到。这云安郡主是傻了，又不是失忆了。咱们想问的事情，她肯定是还记得的，只是需要受些刺激才能想起来罢了。那太子妃，你的意思是？不如就掌嘴四十，帮她刺激刺激头部的血液循环，说不定还能把疯病都治好呢。那就照太子妃的意思。云月。是。啊，爹爹，娘亲，儿好痛。继续。别打了别打了，是有男生，是他给我的药，是他说只要我和太子哥哥生米煮成熟饭，太子哥哥就会娶我。我才这个柳男生还真是阴魂不散呢。太子哥哥，安儿是真心喜欢你的，你就饶了安儿这一次吧。啊，你现在想起你的生母大长公主了？安儿知道错了，你就饶安儿这一次。云安终究是你姑母的女儿，不看僧面看佛面，不如就饶了他这一次，把他赶出东宫去，这次就算了吧。不可，我与太子青梅竹马，自幼便住在东宫，太子哥哥都还没赶我走，你这个贱人凭什么？太子妃是东宫主母，他的意思就是我的意思。云月，拖出去。是。啊，太子哥哥，你不能这样对我，你不能这样对我。柳南生，太子妃有什么看法？这柳南生不是马上就要大婚了吗？不如就送他和四皇子一份大礼如何？好，好。四弟，姑和太子妃给你准备的这份礼物喜欢吗？臣弟认为甚好。玩得开心，四弟。怎么回事？这么久了，天都要亮了，四皇子怎么还不来洞房？娘娘，奴婢打听到了，四皇子他被京城四大花魁缠住了，今晚怕是来不了了。你说什么？新婚之夜去青楼找花魁？不是不是，是太子殿下送来的，听说是替太子妃为娘娘添的陪嫁，四皇子他原是不想收的，但一听是太子妃精心挑选的人，又留下了。就是柳慕言这个贱人，四皇子在哪儿？带本宫去找他。泼妇，新婚大宴你要干什么呀？新婚之夜，四殿下与青楼女子在这寻欢作乐，我倒想问问四殿下想做什么。还有你柳慕言，当初你为了权势设计顶替了我的身份，嫁给了当朝太子，我堂堂将军府嫡女替你嫁给了四皇子做妾，你已经占了天大的便宜，为何还不肯放过我？为何还要在新婚之夜用这些下作手段来恶心我？我这是听到了什么？太子妃设计嫡姐做妾，怪不得四皇子妃会当众发疯啊。太子妃好心机好算计啊。这是要在大庭广众之下给我扣屎盆子呀，还当我是你那个打不还手骂不还口的小庶妹呢。住口住口，休要信口雌黄，本宫和太子的婚事是皇上钦定，你与四皇子的婚事也有皇后娘娘懿旨，你之前就因为此事
在皇上面前贪污过本宫一次。怎么，是皇上赏你的巴掌还不足以长教训？四皇子可要好好管管你家侧妃这张嘴，小心祸从口出，牵连了四皇子殿下。你胡说八道些什么呀？来人，侧妃依正犯了，给他带下去，好好清醒清醒。娘娘，快下去吧，不要让满堂宾客看了笑话。马上进宫去找墓主讨要双生苦，这一次我一定要留恋那个贱人，生不如死。是娘娘。妹妹，你也实在是可怜，明明你和太子殿下才是青梅竹马，出身又高贵，任谁觉得这太子妃之位非你莫属，谁知道这半路杀出来个柳慕言，活生生夺走了本该属于你的一切。别提了，一提这件事我就来气。郡主息怒啊，都怪柳慕言那个贱人敢抢本郡主的太子哥哥，本郡主一定要杀了他，杀了他。妹妹当真想杀了那个贱人，我倒有个法子。妹妹当真想杀了那个贱人，我倒有个法子。好姐姐，你到底有什么办法？快告诉我，我到底该怎么办？都下去吧。是，下去。这是双生蛊，只要你跟那个贱人同时中，不仅能杀了那个贱人，还能夺走他的容貌、气宇，让你。妍儿，妍儿，你怎么了？好的。快想办法，妍儿她扛不住了。她到底怎么了？太子妃这情形不像是突发疾病，也不像是中毒，倒像是中毒。他体内的蛊是出自南疆，我只能暂时性的让他的蛊安静下来，如果想要根除的话还需另外的办法。余全城发布悬赏通告，但凡能为太子妃解蛊者，孤赏黄金万两，良田千亩，保他三代富贵。是。主人，东宫里的那位出事了。怎么回事？听说是中了蛊了，药王谷的那位道主对蛊毫无办法。药王谷就是一群酒囊饭袋，饭店要出动。准备一下，我要进东宫。是。面红唇黑，这是双生蛊。你是何人？罪业阁阁主，好久不见。你是何时出现的？罪业阁，你来暗杀太子妃的？误会，都是误会。我是来为太子妃解蛊的。太子妃中的是双生蛊，这是一种极为阴毒的蛊术。简单来说，就是由施蛊者献祭自己的生命，养育蛊虫，夺取他人的寿。若三日内无法解蛊，则会被他人夺取寿元，反之施蛊者会遭蛊虫反噬而亡。你当真能解？解不了，我为太子妃陪葬如何？请吧。你们说登柳慕言那个贱人死了，本郡主就穿这件罗裙去见太子哥哥可好？郡主，郡主，你怎么了？燕儿，没事，哥哥带你回家。你要带谁走？来人！我乃南疆少主叶青川，谁敢拦本座？南疆少主，你为何夜闯东宫夺我太子妃？去你的太子妃，她是我南疆圣女
也是我南疆未来的女王。你一个区区郡国太子也敢染指，既然保护不了她，那就让我带她回南疆。你说我是南疆圣女，你没搞错吧？没错，你身上的梅花印记就是证明。你怎知她有梅花印记？本座和妹妹是一母同胞的双生子，自然无所不知。你话连不偏，太子妃乃是大将军刘武之女，与你南疆有何干系？把她还给我。莹儿，你怎么了？去把慕容少主叫来，我需要跟他确认一下。恭喜太子殿下，贺喜太子殿下，太子妃娘娘有喜了。哎呀，我没有孩子了，我没有孩子了，我南疆皇室有后了。好妹子，快跟我回南疆。她是孤的太子妃，南疆蛮夷小国，我顷刻就能踏平。你休要胡搅蛮缠，你信不信本座顷刻间就诱发你体内的噬神蛊，让你爆体而亡？你敢？两位少主，莫要争论了。关于我的身世，还需要向我的父亲母亲确认一番，方可确定。倘若我真与南疆少主有关，那也是两国的姓氏，大家都是亲家，没必要搞得这么剑拔弩张嘛。就算太子妃真的是南疆圣女，她也是孤的妻子，永生永世都是孤的人。任何人也别想夺走她。你，好了好了，本宫累了。你们不要吵了，让我歇歇可好？请吧，少主。不放，本座自有办法带颜儿离开。楚雨泽，我们走着瞧。走。不错，你就是南疆圣女，你长得跟你亲生母亲几乎一模一样，而我只是圣女身边的一个小侍从。想当年南疆战乱不断，圣女危难中，生下双生子便难产而亡。我们为了保护你们不受战火牵连，我与另一位侍从带着你与生子分别逃往安全的地方，途中偶遇土匪劫道，是大将军路过救了我们，将我们带入将军府，并且为了给你一个在将军府名正言顺生活的名分，他改了你的圣臣，让你成为将军府的二小姐。原来是这样。我竟还一直误以为将军爹是个大渣男，多年来对我们娘俩不闻不问，原来他竟是大好人。父亲高义，请受女儿一拜。你现在是太子妃了，可使不得。起来吧。殿下，娘娘，宫里传来消息，南疆少主即将出使我国，三日后将在宫中举行国宴。拜见圣女大人。这是作甚？好社死。娘娘，奴婢打听到了，南疆少主此番进京，为的是接南疆圣女回南疆继承大统。听说啊，那圣女就是咱们将军府的小姐，是当年大将军在南疆征战带回来的。我就知道是我，父亲当年征战南疆的时候，正是我出生的时候。我就说嘛，父亲为何总是偏宠他柳慕言那个小贱人，原来他才是那个武夫的主，而我是高贵的南疆圣女。真不枉费我找皇后娘娘借了一身浮云锦的料子做衣裳。今日任宗宴，我一定要惊艳所有人。好妹妹，这几日有做好跟哥哥回南疆的准备吗？南疆少主，我哥哥，哥哥，啊，哥哥，啊，哎，啊，你抱我干嘛？我是将军嫡女柳南生，我的生辰就是将军正在南疆的时候。谁是你哥哥？哎呦！之前毁我容貌的人是他，买凶杀我的也是他。哥哥，他欺负我，你不能跟他好。
本宫还有事，先行离去。你们聊吧。他喊我哥哥，好幸福啊！哥哥该不会被那个小贱人给迷住了吧？这可不行啊！哎哎，哥哥，你可千万不能被那个小贱人的外表给迷惑了，他可是……滚开！哎呦，受麻死了！好妹妹，等等哥哥呀！啊啊！什么哥哥妹妹的，肉麻死了！别叫了啊！放肆！南疆少主乃是贵客，岂容太子妃你如此戏耍？母后，这件事情……住口！本宫不想听你狡辩，马上给南疆少主道歉。对不起，是本宫言行莽撞。哎，叶少主。若不是南生进宫来与本宫诉说身世，本宫竟还不知道南疆与本宫的母家竟有如此深的缘分。本宫妹妹养育多年的女儿竟是南疆圣女少主的亲妹妹。据我所知，我妹妹这些年在将军府过得不好吧？你还好意思跟我南疆攀关？柳云生那个小贱，这些年在柳家，在英国公府，在本宫这儿，享受到的可都是最尊贵的待遇。他竟然敢在叶青川面前颠倒是非！娘娘怀着身子，不宜动怒。眼下只有四皇子侧妃成功认亲，成为南疆圣女，那样四皇子就能扶贫妻贵，得到南疆的助力。到那时，扳倒太子，讨新京圣位，便指日可待。说的倒也是。皇上，太子妃她要杀了臣妾，求皇上为臣妾做主啊！父皇，臣妾没有推四皇子侧妃。四皇子侧妃如此信誓旦旦，可是你推四皇子侧妃的是南疆少主呀，你说是吧，哥哥？太子妃叫南疆少主哥哥。皇上，他都承认了，唆使别人动手也有罪。等等，你叫南疆少主什么？哥哥。太子妃与南疆少主非亲非故，你叫谁哥哥？如此这般，当着太子殿下的面和别的男子打情骂俏，就不怕太子殿下厌弃，将你扫地出门吗？你哪只眼睛看到我打情骂俏？左眼还是右眼？南疆少主，你切莫被这狐妹子迷了心智，闯下差天大祸。皇上，你一贯公正，从不偏心，是太子妃她自己说唆使南疆少主对妾身动手，你一定要还臣妾一个公道啊！这个蠢货，嫣儿跟南疆少主的关系不是显而易见了吗？他竟敢还当着父皇和南疆少主的面攀侮嫣儿，他是嫌命长了吗？树木寸光，不长脑子。皇上，事到如今，臣妾不得不说，臣妾就是南疆圣女。太子妃趁臣妾与兄长尚未相认，便唆使兄长谋害于我，让我兄妹离心，属实是用心险恶。皇上，什么？四皇的侧妃就是南疆圣女？太子妃此举可谓把南疆给得罪大了，也不知道南疆会不会记恨我国。太子妃无德，理当废妃，另选德才兼备之女子才是。求皇上为妾身做主，妾莫因包庇太子妃与南疆为难。我何时说过是我教唆南疆少主推你的？你先前毁我容貌，还买凶杀我，如今又公然冒充我南疆圣女的形象胁迫父皇，你可真是好大的胆子。本座今日入京要迎回的南疆圣女正是太子妃柳慕言，而非眼前这个无知蠢妇。怎么回事啊？四皇子侧妃不是南疆圣女，太子妃才是的。哎，方才四皇子的侧妃信誓旦旦在那说什么呢？感情出没在外，身份却是自己给的啦。陛下，既然您提起此事，不如直接做个了断。陛下以为四皇子侧妃谋害南疆圣女一事
是按照我南疆的法度处置好呢，还是按贵国的法规处置好？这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东西，白白浪费了本宫的一身上好浮云锦。皇后，此事你怎么看？这事关我国与南疆的邦交，绝不可徇私枉法，理当严惩。好，那就按我国律法处置四皇子侧妃，谋害太子妃，罪无可赦，即日起贬为庶人，杖责100，关进天牢，监禁10年，如何？如此会不会过于狠厉了？这有什么？不觉得还过于轻了吗？醒醒！四皇子，我怀孕了，你救救我！住手！父皇，臣妾怀了您的皇长孙，求父皇救救他吧！这个小贱人，他竟然也怀上了。若让他生下皇嗣，女凭子贵，那以后还指不定如何嚣张跋扈，恐怕会更加不好掌控。陛下这是何意啊？毕竟此事事关皇嗣。陛下这是想保皇孙，却又不好意思求情，便想让我替他解围嘛。得，此番便卖陛下一个人情吧。冤冤相报何时了？柳南生虽罪不可赦，但皇孙是无辜的，不如将他禁足至生产之日，一切都等皇孙降生了再行发落。太子妃真是贤良淑德，堪称后宫的表率，今天就按太子妃说的办，还不把四皇子侧妃带下去。这就这么放了？锤子，你也觉得就这么算了？太子妃的意思就是我的意思。这个男人不靠谱，我南疆少主的妹妹值得更好的。南疆少主还有什么事儿吗？陛下，本座此次前来只为接回南疆圣女，还请陛下成全赐予太子太子妃和离书一封。姑要是不和离，你能拿我怎么样呢？我南疆的勇士一人一勇便可图一臣，君上若强行娶我南疆圣女，可做好承受本座举国之怒的准备。我不会和离。为何？你的性子也不是甘于在这皇宫的牢笼之中，为何不随本座去南疆过自由自在的生活？叶青春行事偏激，不能跟他硬刚，还是婉转点，找个借口把这事儿拖一拖才好。我曾答应过殿下替他解体内的蛊毒，如今蛊毒尚未解，我此事简单，走。来来来，你干什么？我们找个安静的地方好好研究研究你体内蛊毒。走走，不是，走了走了。楚雨泽本就不是个好控制的储君，若是睡神蛊毒真被解了，再因为南疆圣女得到南疆的助力，那将来我的孩子出世，想从他手中夺权，想必难上加难。朕乏了，都退下吧。皇上回宫。娘娘，事情都办好了，四皇子侧妃的孩子会在半月内神不知鬼不觉地流掉。你办事本宫最是放心，不过现在最棘手的不是柳南生，而是柳慕言。如今太子妃成了南极的圣女，确实会让太子的权势更加稳固，不如奴婢找人把他直接杀人，很难不留下把柄，若是被楚雨泽那个疯狗查到，恐怕会更加难以对付，倒不如让楚雨泽亲手杀了他。这如何能做到？太子可是与太子妃关系极好啊。楚雨泽受世神影响，性情暴虐，再加上他骨子里也是偏执，本就是个疯子，若是让他看到自己心爱的你和别的男人躺在一张床上，你说他会不会想亲手杀了你？这倒是极有可能，可是这与太子妃串通的男人该如何选择呢？若是一般男子的话，恐怕很容易被太子殿下看穿吧。若那个男人是与柳慕言有旧情的四皇子呢？去找人模仿柳慕言和四皇子的笔迹，写封信。
太子殿下，我需要试探一下你体内的噬神情况，这段情况可不要乱动了。娘儿来，看看哥哥给你带来的这些优秀儿郎，喜欢哪个？今晚介绍给你认识。哥哥莫要作死。娘儿，作为南疆圣女的男人，那可得有些度量。某些人若拈酸吃醋，等待他的结果只有两，要么和离，要么重修难得。作为我们南疆的男人，绝不会争风吃醋的。这个不错，呀，别害羞，你看看嘛。糟了，楚雨泽吃醋了，后果很严重。公主没有七八个贴心儿郎，那怎么行？哥哥别再说了，我只喜欢太子，此生此世只他一人。不是让你不要动吗？你怎么起来了？脸色还这么难看。你刚才说喜欢姑是真的吗？别闹。姑还想听一遍，再说一次。不说是吧？那就别怪姑不客气了。别闹别闹，我说我只心愿你。此生此世只爱你一人。殿下你怎么了？殿下。殿下你怎么了？别靠近他。他体内的噬神已经被我补充刺激发作了。放了我！放了我！我线索，你们太子体内的噬神是半成品。放了我！只要用我南疆的圣母放了我，大体即可吞噬噬神。不，这万古虫入体，它变得比以往更狂，切勿不可靠近。知道了，我会保护好娘娘。放了我！放了我！娘娘，殿下冷静！娘娘，娘娘，爹爹，娘，夫君。我受不了了，让我死了。走，走啊，走啊！不，我不走。快走啊！我一直陪着你。走啊！走啊！走！放心吧，他体内的噬神蛊毒已经解了，只要稍加休息，没有大碍。娘娘，四皇子的信。他约我去紫金楼一见。四皇子约娘娘作甚？民间尚且知道，叔嫂之间需要避嫌，更何况他与娘娘之间还有些过往。也罢，正好趁这一次。跟他把话说清楚。
人呢？这厢不对劲。玉儿，我好言儿，你不知道我有多想你。我好言儿，你不知道我有多想你。楚雨辰，你干什么？嗯，孕吐，你竟怀了楚雨泽的孩子？本宫是太子妃，怀的自然是太子的孩子。四皇子，请自重。那又怎么样？你放心，等日后我成了皇帝，也定会让你当皇后的。燕儿，你知道的，我喜欢你，我的心里只有你。若不是柳南生和楚雨泽从中作梗，我早就得到你了。你知不知道，我每次看见你在楚雨泽的身边的时候，我的心好痛啊！徒弟，请换水。退下。狗男人，敢摸我！毒点，把它变成蛋黄，变蛋黄！别过来！别过来！毒点，停！停！放开我！别过来！燕儿，放开我！别过来！快起开！不！混账！关键时刻掉链子。你没事吧？云月呢？我没事，我逗他玩呢。云月，我让他在门口守着了，万一有事他就进来。殿下，你们在干什么？为什么本皇子会躺在地上啊？你们对我做了什么？为什么我浑身都疼？四皇子作何在这里装傻？难道不是你派人请本宫来此一见，又燃了催情香，妄想轻薄本宫，这才落得如此下场吗？我请你来的，明明是你请我来的呀。这你给我写信说你日日思慕于我，求我来此与你再续前缘的呀。你个混账东西，谁给你的胆子敢污蔑太子妃的？既然与我的字迹如此相似，难怪四皇子信誓旦旦地说是我请他来这里的。这纸不像是太子府的常用纸张，倒像是宫里来的。去查。是。是。你有身孕在身，不能这么劳烦伤神，赶紧回去歇着吧。嗯，那他呢？他，让他自己在地上清醒清醒。慢着，魏公公，你在这儿做什么？圣上有令，太子残害手足，太子妃谋害皇嗣，即刻捉拿入宫，交由圣裁。你休要胡言，你还有没有把本太子放眼里面？你是在污蔑当朝太子和太子妃，你知罪吗？太子殿下也莫要难为奴才，奴才只是个传话，太子殿下若是有任何异议，不妨入宫面圣与陛下言明。得罪了，给我拿下！我看谁敢！
我看谁敢！哥哥，不要冲动，你是南疆少主，不宜轻易与中原见面。可你此番入宫，岂不是？放心吧，只要你在，只要南疆在，只要我南疆圣女的名号在，即便我真的闯了天大的祸事，皇上也会掂量着处置的。放心吧，有姑在，她不会有事的。那我便信你。带路吧。你们一对狼心狗肺的夫妇，朕是万万没有想到你们竟然如此狠心，一个打断了亲兄弟的腿，一个害自己嫡姐流产，你们是一个赛一个胆大妄为，你们接下来要做什么？难不成是要弑君夺位？父皇，你为什么要给儿臣扣那么大一顶帽子？儿臣如果真的想夺位，父皇为什么还会坐在这儿大发威风？好，你可算是说出你的心思。好，很好，朕今天就让你死得明明白白，一清二楚。来人，将四皇子扶上来。父皇，就是他们，先是太子妃给儿臣写信，邀儿臣相见，最后给儿臣下药，一醒来，儿臣就成了这副模样。四殿下，当真是什么都不记得了？父皇，此事前因后果都在这两封信之中。这两封信已经交代着前因后果清清楚楚，太子妃勾引四皇子，四皇子回信确认私会地点，证据确凿。你们俩还有什么可说的吗？父皇，儿臣未曾回信啊。父皇，未曾回信，这信上写的是什么？儿臣未曾写过这封信啊。证据确凿，你还有什么可狡辩的？你们三个没一个好东西。来人，太子妃与四皇子偷情，即日剥夺太子妃名号，贬为庶民，打入慎刑司。四皇子德行有亏，禁足四皇子府思过三年，太子伤害手足，即日起。父皇，好好看看这信，我东宫喜爱用的是南阳宣纸，四弟偏爱的是京中儒纸，这两封信的纸质是宫中共纸。魏公公，回禀陛下，这两封信所用的纸张确实是出自宫中的共纸。烦请公公仔细对比一下两封信的字迹。诺。如何？陛下，请您龙目御览。虽然这两封信上面的字迹是将太子殿下与太子妃娘娘的字迹模仿的惟妙惟肖，但是皇上请看这两处的字迹，他们的风格却是一模一样。奴才愚见，这两封信应该是出自同一人之手。如此说来，是有人陷害太子妃和四皇子。既然如此，太子你既然知道太子妃和四皇子是被冤枉的，你为何还对皇帝下如此重手，打断他一条腿？你这么做未免是不是太狠心了？父皇明鉴，太子绝无可能做出这般有悖人伦之事。太子妃竟然还敢给太子求情，你做的好事儿比太子严重多了。宣四皇子侧妃进殿。宣四皇子侧妃。父皇，你要为您的皇孙做主啊。父皇，那日若非太子妃设计臣妾摔倒，臣妾的孩子也不会。你是因为摔倒没了孩子？若非那日摔倒，我好好的孩子为何会在回宫的路上突然小产？不对啊，我看他面色不似一般小产，反倒是读点分析柳南生流产原因。患者柳南生，年龄19，小产原因藏红花摄入过量。藏红花那便不是意外小产，而是人为流产了。只是柳南生如今在四皇子身边并不受宠，急需这个孩子稳固自己的地位，他绝无可能会蠢到用自己唯一的筹码来陷害我。
如此说来，父皇，儿媳关四皇子侧妃不似意外流产，请父皇请信得过的太医前来为其诊断一二。宣太医。宣太医。娘娘流产那日，她有说过什么特别的方子？你这是隔音，你这是隔音，难道你以为是我陷害太子妃故意流产的吗？哦，不是不是，娘娘莫急，后宫娘娘都极为重视此事，哪怕用孩子做局设计，也绝有可能对我们下此狠手，彻底断了自己未来的子嗣运。太医此言何意啊？四皇子侧妃他服食过量寒药，此生怕是再难有子嗣。什么？贱人，我要你不得好死！大胆贱妇，谁让你当众谋害太子妃的？他杀了我的孩子，我的孩子！胡说！堂堂太子妃，怎么能害你一个四皇子侧妃的孩子？他恨我。他恨我毁了他的脸，让我抢走了他心爱的四皇子，所以他便要夺走我最重要的一切。因为恨你就要害死一条无辜的小生命吗？你以为我和你一样恶毒吗？我劝你还是好好想清楚，你小产那日究竟都喝了什么，莫要被人当枪使了还不自知。那日是皇后，是皇后。皇后娘娘到。四皇子侧妃好歹毒的心思，自己设计太子妃娘娘不成，事发后竟还想栽赃我们皇后娘娘。姨母，我不想的。可是那日娘娘见你摔倒，怕你可怜，便让奴婢为你送去干净的衣物，还送了补药，一切取用都是过了明目的。柳侧妃若有异议，大可去查。皇后娘娘终究是您的姨母，您和您的母亲可都仰仗着娘娘呢，您可莫要辜负了我们皇后娘娘。是臣妾的口不择言，臣妾不该提及皇后娘娘，平白引起误会，是臣妾不小心误食了藏红花，此事与皇后娘娘毫无干系。皇后来的过于巧合了，莫不是一直在关注这边的动态？难道柳南生的孩子真是皇后下的手？不，或许不只是柳南生的孩子，四皇子的腿或许也是。可若真是如此，皇后所图又为何？她本身没有子嗣，皇上仅有三位皇子，太子跟四皇子两位都养在她的名下，扶持谁上位她都是太后，那她又为何非要挑起事端，让太子与四皇子斗个你死我活呢？除非皇后有了自己的孩子。你怀着身孕，不要过度劳心伤神。父皇，既然已经证实一切都与太子妃无关，那可否让她先回宫休息？太子妃的嫌疑已经解决，但是你重伤兄弟的事儿还没解决呢。那个人将我提孕离开之后，我这腿便断了。皇兄，这你作何解释？姑向来敢做敢当，做过了，姑一定会认。但是你的腿跟姑没有关系。太子既然敢做敢当，那今日本宫便替四位枉死的前太子妃问问殿下，他们的死与殿下可有关联？我太子作何答不上来了？我且问四位前太子妃的死是否与你有关？皇后身上的香气与新婚之日诱发太子发狂的香气一般无二，太子体内的弑神之毒，莫非与皇后有关？以往几位太子妃的母家可都已经查出来了，他们的女儿可不是什么突发病，而是被活生生虐待死。如今他们已经联合起来告到了本宫这，太子认还是不认？身为太子，虐杀大臣之女，你可知罪？皇后显然还不知道弑神之毒已经解了，所以此番是有意刺激楚雨泽发狂吗？若他在皇上面前公然忤逆皇后，怕是……我认。陛下，太子犯下大错，故严惩难以平众怒，还请陛下严惩待。
太子残暴无德，重伤手足，残害妃嫔，即日起剥夺储君之位，贬为庶民，幽禁宗人府，无诏不得出府半步。儿臣谢主隆恩。方才我靠近楚雨泽，他体内的噬神居然没有发作，很可能已经被南疆的那些人给解了，如此留着他定然是个隐患。不如太子已然伤了四条人命，陛下这般惩处会否太轻了？如此包庇会寒了重臣的心呢？皇上，那四条人命是因为噬神发作才，可如今噬神已解，也没有证据能证明是皇后陷害，楚雨泽该怎么办？皇后啊，你想怎么处置废太子呢？天子犯错与庶民同罪，废太子滥杀无辜，自当以命偿命。等等，谁说孤害人性命了？他们是？他们就是皇后口中说的已故的前太子妃。所以你背着我养了四位太子妃？我只有你一个太子妃。那大婚当天全部都合理了。他们既然没死，作何上报他们突然恶疾病逝？儿臣之前患有噬神蛊毒，每到新婚之夜便会病情发作，故意伤人。为了不耽误他们的未来，便与他们和离，同时为了引出背后的真凶，便委屈他们对外宣称已经亡故，同时隐藏起来，然后再看看之后谁再拿此事为难故，谁便是对孤下蛊毒之人。太子，你莫要含血喷人。本宫不过是接了朝臣家眷的折子，求本宫为他们亡故的女儿讨回公道吧。娘娘，我们做事很干净，对太子的事没有留下任何证据。你若非要给本宫安个罪名，那便要拿出证据。今日你若拿不出证据，那便是贪污国母。本宫看在与你母子一场的份上，可以给你留个全尸。来人！放肆！朕且不知朕的皇宫何时由皇后来发号施令。臣妾，废太子，你有什么话要说？禀父皇，儿臣并没有贪污母后之意，儿臣只是说谁先对儿臣发难，谁就是真凶。儿臣的本意也只是想找出母后想找出的那个人，谁知道母后对号入座了。母后，你不会跟此事有很大的瓜葛？你，父王，既然四位前太子妃安然无恙，而且已和离，便把他们送回娘家，另行婚嫁吧。谢谢陛下隆恩。至于刚才的事儿，委屈你了。朕给你三个月的时间去查询给你下蛊的真凶。三个月后，无论你是否查到真凶，都要到宗人府禁足反思，直到你四弟原谅你为止，明白了吗？儿臣遵旨。朕乏了，都退下吧。皇上且慢，臣妾还有一件要事。皇上，太子已废，国不可一日无储君，还请皇上立四皇子为辅。四皇子腿断了，留有隐疾，不宜立储君，此事以后再议吧。皇后啊，你今天说的话有点多了，你也累了，趁早回去休息吧。臣妾遵命。可恨，本宫好歹是后宫之主，狗皇帝竟然丝毫不给本宫面子，那就别怪本宫不念夫妻情分。木楚的仙丹炼得如何了？已经成了，娘娘的计划随时可以进行。好，退下吧。陛下，奴才斗胆特意从民间为您寻来一位仙师，其有一丹药可缓解陛下的头疾，还可保您延年益寿，千秋万代。快给朕拿来试试。诺。陛下，
娘娘，您猜的没错，皇后娘娘的确怀有身孕，已经有3个月了。据太医推测，是个男孩。方才密探来报，皇上连夜下了立四皇子为太子的诏书。几个时辰前，皇上可不是这个意思，难不成皇后又吹了枕边风？不可能，皇家有祖训，继位之人不能是残废，父皇是断不可能会做出这种决定的。如此说来，父皇难不成你可还记得当初几次发病？一次是受熏香刺激，一次是受铃铛声刺激。记得呀，熏香现在找不到来历，那个用铃铛的太监也死了，现在只知道他是皇后宫里的人。知道他是皇后宫里的人就够了，因为今日皇后逼问你时，我闻到了他身上能刺激弑神发作的香味。娘娘，您说的这些的确可以推断出皇后娘娘就是谋害太子的最大嫌疑人，但是光凭这些没有办法指证他就是陷害太子殿下的。不对，我的重点不在这儿。那言儿的意思是皇后身边有用武之人，导致了父皇做出这样的决定。没错。四皇子侧妃深夜到访，有何要事？父皇方才下旨封四皇子为太子，如今这东宫也该腾出来给我们住了，你们还不马上收拾收拾回去宗人府？明日天一亮我们自会搬离，你何必这个时候前来赶人？难不成活不到明日了，非要赶在今日了结念想？你贱人，你一个庶民竟敢这么跟我说话。如今本宫贵为太子侧妃，信不信本宫一句话就能碾死你？本宫虽不是太子妃了，却还是南疆圣女，今日你敢动本宫一根毫毛，明日南疆便会向我朝发难，到那时看看你这太子侧妃能否做到明日。好，本宫不动。来人呐，把站着东宫的这些垃圾给我清出去。你别欺人太甚，还不动手。住手，住手。继续。公状你住手，你聋了吗？你竟敢打本宫。宫玉辰，你也不撒泡尿照照你自己，你今天的一切都是我姨母给你的，没有我姨母，你只是一个一无是处的臭瘸子，你该讨好我，攀附我，就像当初我对你。即便姑再不堪，那也是当朝太子皇后唯一的遗产，而你只不过是皇后的弃子，你不会真的以为站在姑的头上作威作福了吗？把他拖走。不要，不要！怡儿，你身形娇弱，宗人府的日子清瘦，你如何受得了？不如就此留下，等姑成了皇帝，你还是皇后。你清醒一点，你到底知不知道？皇后怀孕了。不可能！不可能！不可能！不可能。你应该清楚，只要皇后诞下嫡子，她根本不会留你。你没多少时间了，回宫。楚雨辰今夜一定会去找皇后的麻烦，我们一定要抓住时机，趁他和皇后左摇拱，找出皇后身边的古尸，同时确认父皇的情况，一定要快，我怕迟则生变。好，云月，请南疆少主。对付古尸他是高手，父皇那边我亲自去一趟。你在宫里边好好休息，等我们消息。我跟你一起去，不然我不放心。太医，快叫太医！是。母后，可对儿臣准备汤药满意呀？这个时辰，你为什么在皇宫？你给本宫喝了什么？来人啊！来人啊！真想不到有朝一日皇帝能成为我的药人。总掌控天下尺寸的感觉实在爽快啊。救我。
你们是何人，竟敢擅闯皇宫！穆楚国，你这个南疆叛徒，我说这么多年怎么抓不住，你跑到中原皇宫了？好，哎，父皇，父皇，你让我看看父皇到底怎么了？父皇，毒点分析病人情况，目标解析中，解析完毕，病人身中药人蛊，可用万蛊虫将其吞噬解蛊。 放心吧，父皇没事。你那个不是暗器吗？这个以后再跟你解释。夫君，不要冲动，他谋害父皇，自有国法处置。 穆楚，魏公公，斩立决！皇上，皇上，皇上饶命啊！皇后谋害于朕，夺凤印，赐朕酒，死后不得入皇陵。 四皇子被害断腿，又遭几经折磨，精神失常，赐凤阳为封地，封武阳王，择日离京，在封地好好养着吧。废太子救驾有功，今日恢复太子之位。朕经此劫，身体大不如前，恐怕。 难当帝位，就此退位。太子择吉日准备继承大典吧。儿臣遵旨。可我不想做皇后啊！烦死了！醒醒，我才10岁呢，凭什么逼我做皇太女？凭什么要我建国？凭什么父皇母后就可以游山玩水？ 马上给顾全国登基父皇母后，给我文武百官弹劾他们三天三夜。